辗转了好久，青春的影子埋遍了校园的各个角落。我们一起奋斗，我们坐在教室里三五成群地说自己的毕业计划，我们艰辛的笑容，我们一路上跌跌撞撞的努力和酸痛，从开始的小学走到了现在的中学校园，如今的我即将毕业了。转眼间，我很快就步入社会了。步入社会后的我，开始发现自己因工作的忙碌而遗忘了生活。我开始盲目顺从着别人的步伐，忘了自己的感受。开始因为自己停不下来的脚步，而忽略了周遭多少的事与物。行走在繁华的大街上，看向那深情演奏着曲子的街头演奏者，再听一听那似曾相识的乐声，让我拥起了从前的那些回忆。有时候想要默默戴上耳机，好好回想那一段美好的中学生活。踏入繁忙的社会后，究竟是什么力量在让我坚持呢？我希望能再次忆起我的初衷，也许我找到了它，我的下一站